哎呦，好重哦！啊，你还开过车头？你看他脑壳好重啊，倒脚子难了。再刷洗干净，倒去腥三件套，葱姜料酒，加入清水浸泡，落趴了就可以了，盛出来备用。盖上花刀，摩擦摩擦，叉子拖点水分就可以了，盛出来。像生活过得去哈，头上必须染点绿。这个红云当头，我后几天评论你们那个小红心，你们会给吗 ？Thank you。你这块是瘦的，这块瘦的啊，猪头猪头。那么大个头的十二一个哈，在你们那儿好多。再把蹄子看开，料酒，焯水后捞出来洗干净，一起煸炒，炒香以后，这个鲍鱼嘛，鲍鱼还是红色啊。